无语住了，家人们，我居然被这只汪威胁了。牛上脑、大鹌鹑、猪心、有鸡蛋、肝脏冻、紫薯冻、鸡脆骨、马卡龙、草莓冻干、膳食粉。这是什么糖啊？两兄弟差点决裂，一共有4种口味，一包里有5根，这一根足100克，不就是肉多？含肉量74%，不就是零胶零骨零用，不就是可以当主食吃？要不是我家狗都抢着吃，连皮都不放过，要不是现在还有活动，我才舍不得买呢。我妈1月3500，我花4500，她上班早9往我国睡一下午。要问她这样辛不辛苦？他觉得应该以我为主。沉浸式啃香酥大鸡腿。
当大嗓子眼第一次吃香酥鸡腿，居然牛上脑、鸡小胸、香酥鸡腿、鸭舌、牛肚、肝脏冻、南瓜冻、紫薯冻、小饼干、冻干草莓、姜黄粉。惊了，旺仔居然有不爱吃的冻冻了。牛上脑、鸭胸、兔脊柱、鸭心、肝冻、马鲛鱼冻、紫薯冻、南瓜冻、猪蛋蛋、姜黄粉。没想到这美味的三文鱼尾吃到一半，居然牛上脑、鸭胸、鸭脖、兔耳朵、三文鱼尾、肝脏冻、北极贝、胡萝卜冻、海带、小饼干、膳食粉。
这期为大家揭秘配餐时如何让旺仔看镜头。牛上脑、鸡小胸、兔排、鸭舌、牛心、熟羊眼、鱿鱼须、干冻、紫薯冻、玉米笋、姜黄粉。先选道具，让小狗看镜头的主角来了。丝滑打开，拿一根闻闻味先。小狗沉浸式吃半只乌鸡。惊了！没想到旺仔不爱吃的莓果居然有了嘴替。牛雪花、鸭胸肉、乌鸡爪、鹅喉管、肝脏冻、南瓜冻、鹿肺、三文鱼尾、莓果、膳食粉。
今天的风干臭臭牛草味，差点把我送走。牛上脑、兔前腿、牛心、牛草味、干冻、西兰花冻、小饼干、膳食粉。沉浸式啃半只乌鸡。大家来猜猜今天的干冻 vs 猪蛋蛋哪个更胜一筹？牛腿肉、兔腹肉、兔排、鸡心、干冻、马鲛鱼冻、胡萝卜冻、猪蛋蛋、小饼干、膳食粉。
沉浸式吃爆浆2件套。我看到了，还有好吃的，给你加个餐，这是汪汪到家新出的烘焙狗粮。快打开，让我品尝一下。这味闻着不错，还是小颗粒的，适合我这种小狗狗哦。快点啊，都等得我花儿都谢了。好好好，马上开饭。小狗沉浸式吃大章鱼足。